偶尔依习惯了就会跟消灭团体。 dạ. 所以像的是我就是以习惯路就会跟做歌词安尼讲，日头落西山，月亮出东边，南风轻轻绣阮的面，北风一起花球路闪闪细细，就跟阮倒转去的路程。摇我的话是阮路前的光，伊也是阮头前的灯。 头前的路虽然有浮浮沉沉，保守阮出黑暗入光明。伊是阮的主，伊了解阮的心情，阮的心情因为上帝快乐，伫地上若亲像伫天顶。耶和华的话是阮路前的光，伊诚做阮头前的灯。向伊学乐，每时阵欢欢喜喜。 伊的手引带阮的人生。